嗨，大家好，哎，大家看到这个鲨鱼猫就知道我们今天的主角是我们家的三公主加一只小屁孩。来，等一下我们就为你们隆重介绍一下。OK， 在介绍他们的生活之前，我们先感谢 Surfshark VPN 赞助播出。Surfshark VPN 简单来说就是虚拟的环游世界，它可以让你畅行无阻。许多串流服务，例如 Netflix、Disney Plus， 上面有任何所在地区无法观看的影片或是被封锁限制，只要点开 Surfshark VPN 就可以解除封锁和限制，自由的观看。玩游戏最怕 DDoS 攻击，打开 Surfshark VPN 就可以隐藏你的真实 IP 地址。减少 DDoS 攻击，还能保护你的隐私。除了 VPN 之外，还有 Surfshark ND Virus 可以及时保护您的装置，避免下载到恶意 APP 还有档案，还能在你的装置上安排扫描，避免病毒的威胁。Surfshark VPN 在100多个国家有3200多个服务器，让你畅行无阻，而且一个账号可以在无限个装置上使用，超级方便。而且还有30天的退款保证，绝对有足够的时间去体验。如果你对这么好用又畅行无阻的 Surfshark 有兴趣的话，欢迎点击影片下方优惠链接，还有我的专属折扣码 GIANT， 即可获得专属优惠，再加额外三个月免费使用。感谢 Surfshark。好嘞，第一只是我们的黑糖，它是我们家的大姐大哦，它都只会在一个地方啊、哦、过它的独居生活。最近呢，好像有点变瘦了哦。大姐的个性就是比较稳重一点，通常是比较稳重，但她玩起来是蛮疯的。好嘞，第二只我们要介绍我们的二大姐摩吉啊，每天就是吃饱睡，睡饱吃。你看看她的这个肚子，非常的肥美啊、哦！她是我们家里面最会吃的猫，无时无刻就是吃睡吃睡。摩吉，摩吉，别睡啦！好嘞，这是我们家的三公主哦，她今天不知道干嘛，特别的怕生。来，她是我们家俗称嘴臭猫的王者，她的嘴巴特别臭，即便是看过医生还是一样。那可能是因为吃的食物比较重口味，然后她也是一个比较胆小，但是她非常黏人。好吧，我们让她自由吧。好嘞，这是我们家的小屁孩啊，是我们家唯一一只公猫。那它是昏贵，至于它有多屁呢，就是任何它能做的事情它都会做给你看，不管是开门、咬垃圾、咬玩具，它都做得到。而且它真的是蛮偏向狗狗的，丢玩具给它，它去把它叼回来。跟大家示范一下，这是昏贵最喜欢的玩具，只要把这个东西丢出去，它就去把它咬回来。哎，你怎么拉叉？哎，平常也不是这样玩的，喂！哇，相机只要一录到它，它就不玩了。我们来跟大家示范如何召唤他们三公主加一小屁孩。我们只要摇这个，来了吗？来了吗？三只，三只，怎么还少一只最大只的？我对于我们家的猫咪真的是有点佩服，他们可以躲在一个完全我们找不到的地方，连我们最家老大都出来了。他的房间吗？哦，哇，猫吉从一个非常奇怪的地方跑出来了。没有，猫吉会躲在这个名牌袋子里面，完全傻眼。阿金来喂他们。通常我们都是让阿金来喂食他们哦，然后培养他们的感情，然后阿金就会这样放在这个小盖子里面，每天都是这样相处了啊、哦，看起来非常的可爱。之后看看元宝长大，你们两兄弟一起喂，那我看应该一整罐就没了。阿金，来，在燕婷去这个月中的途中啊。这个剪指甲的工作就交给我了。通常我们家的猫咪啊，剪指甲是不太会生气的。我们要保持它们的指甲的长度哦，不要让它们去抓到阿金，不然比较危险一点。哇，这花生，你的指甲怎么这么长？你知道被老妈看到我要被骂的吗？嗯，有没有可爱？嗯，花生。通常我们家的猫啊，就是非常的黏人。你看这窒息的爱。一直蹭，一直蹭，连我的脚都不放过。大姐，大姐，那不是你的抓的啊，不是你的搔痒板啊。好，像我们的二姐摩吉，还有我们的三姐花生哦，两个躺在一起哦，他们两只名就很大只，你看多挤，这个屁股多扎实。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几只猫都是很会掉毛的哦，
不要看这边，这边上面全都是毛、哦。好，现在来帮我们的婚柜梳毛、哦。通常我只要帮一只梳毛，其他只就会过来。你看，大姐直接过来。轻轻梳一下，啊，这个毛量，毛量就这么多了。好嘞，现在来喂他们吃主食罐。今天加菜，唉，现在回想起来，从养黑糖玛吉一直到昆贵花生芋圆，时间很长啊，就是越养越多是那种感觉。玛吉跟黑糖是一手养到大，真的是超级猛。大家可能会问，我们不是本来养五只猫吗？那为什么会没看到芋圆呢？因为芋圆呢没办法跟其他只猫相处在一起，它只要跟其他只猫相处在一起，它就会一直乱尿尿，疯狂的乱尿去占地盘。那主要是家里我们就是这四只，它们相处起来是最融洽，然后也不会有乱尿尿的情形。OK， 放过来就是我们的肥猫，玛吉。玛吉其实是最挑食那只猫，真的它是最挑食。你看，闻一闻马上走掉，不喜欢走掉。OK， 你们也真是有够现实的哦。主食罐不吃，哦，通通在惦记这个零食，是不是？哦，一摇全部都跑过来了。今天这集影片大概差不多到这，主要今天的猫咪日常啊，是跟大家分享，就是自从成为猫奴之后，那每天都做些什么，猫咪的日常。下一集我才会去挑战说，帮他们洗澡，帮他们洗澡这个过程真的是要非常长的时间啊！长的时间之外呢，你的人力也需要够。这几只洗澡都是战争。好，那我们下集明天见，拜拜。